好，大家好。那在我面前这根减震呢，是底盘号是220，奔驰220。那么，是最早的一批奔驰，叫也有人叫斧头奔，就是比较老的那一款。这是它的后减震，比较长。那以前呢，这整条减震坏了呢，要去 4S 店维修，一换的话就是整条都换，差不多一根的话 ，4S 店将近10000块钱左右。那么今天呢，我教大家，教会维修厂怎么去换这个修理包，组装上去，好吧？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的维修费用将会减下来一大半。好，那这根减震呢有三个地方，第一是这根感应线，这个是电磁阀感应，有时候呢你们要去检查一下这个线有没有被搞断了，或者说这个插头这个针它有没有松动。特别是有时候插到车上去之后，它上下震动的时候，这里面时间久了，它会生锈或者接触不了，那个电脑板就会出现灯报警，消掉故障码它又会有，所以这是一个问题，你们要去经常，如果会出现这种状况的话，一定要想到是不是感应线出问题啊。第二呢，要换的是这里的球头，这个球头呢有时候它开裂了。如果这个地方开裂了，那它有可能会影响异响，那么就没办法去换修包了，那整条都要换，所以就要拿一个那个螺丝刀插在这里面，动一动，看一下能不能动得了，这个有没有开裂。那第三个呢，就是这里的保压阀，这是一个保压阀放在中间，那么它最容易坏是里面的皮囊容易坏，我们把这里打开之后，把这个修包换掉，装上来，好吧？那接下来呢，我就为大家安排，怎么去拆这根减震，怎么去把它组装起来。那也就是把这个修理包换下去装上去。那维修厂的朋友呢，请记得关注我，因为近期我们一直在这更新减震器怎么换这个修理包。只要你们学会了，你就是未来的赢家。因为空气悬挂在未来中高端车上要普及了。谢谢关注。